王啦，腰缠爪角黑狼啦。你我在在看，念诗哦，对啊，头加腰帝王黑狼鸟什么我头胸腰帝王腰缠爪角黑狼啊！哦，腰缠角角黑狼，腰缠啊，没帝王装啊，真很装打啊！干，直接就雷到，觉得好不爽。在最后。武器就那个 天帝王很难打、啊，不是，我们是打阎王龙，前面都顺顺的， oh. 后面突然就是他有一个新招式，结果那个转身衣挡不住，嗯，防具，黑狼鸟，黑狼鸟，哪个贝塔还是伽马？贝塔，贯通龙之剑强化、啊，不用那个贯通啊，所以就送贝塔了。啊、哦，他的酷酷，他的酷酷，啊啊，很好看那种三角裤呢？哦，第一好看，第二好用。就是那种看破二，然后动很多的那种。对啊，就是那种就是跟腾龙差不多等级的东西。能不能帮我过主线吗？来啊！可以啊！没看到。嗨，DSD。那是我过去你们机会所啊。我们好啦，我们出来了。哦，那我过去哦。嗯。我觉得我到最后太大会不拿，我拿那把中了。我眼壳还不够哎、欸，傻眼。啥耶？你是不是该打爆他、啊？储备燃料16300，怎么办？用掉啊，再用啊，就是、很难用哎、欸。找有时间，比如说上厕所、洗澡之类的，空白键一个东西给他压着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就按空白键就好了、嗯，就是一二三。是啊，不是不是要输入 A W D 是吗？就一二三一二三按啊，他自己按、啊。空白键的话就是变成默认一二三呐。哦，但是就是不一定会有好东西就是了。嗯，啊，只是说可能会有那些小小动物。嗯，小动物其实也没差啦。哎、欸，你们有把那个蒸汽机玩到爆掉吗？还是它是板又爆掉过、啊？一定会爆、啊那个。那个是直那个到红色条满了就固定会爆。嗯，它有可能。我才进不去你们集会所。那我们去你的吧。那我过去吧。因为我上次第一次玩的时候，它就直接爆掉了。我想说。一定会啊，它是固定会爆了，就是你那个值集到满的时候会固定爆一次，所以一定会爆掉。我是觉得那 eyeball 真的很怎么看起来很霸气，会烤地放地瓜，地瓜对吧、啊？哎、欸，王者配王，好棒的。那我现在要打好像是碎龙跟碎龙跟轰龙，应该知道看剧情啊，去看一下。看破心。嗯，这么细攻击师做点特效，超会心塞。啊，杰超你说很中弩吗？还是直接杰超？还是猎魂？哦，猎魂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猎魂你说很中弩吗？还是他就是太刀起手，太刀起手、嗯，然后打完天地黄铁龙之后就换他的。哎、欸，我没看到你哎，你到底有没有开啊？我开啊，要不然我回去一下。你的。应该在任务中看进不去了。你是千马？好，我先回去。天地中弩会上演的、欸。攻击力怎么反而降了呢？不行，天地太刀有过废的、哦。Hello， 很好开了。哦，我没有超无极珠，难怪。不然算了，还是神威好用。等之后的那个
神罗天真，摸摸，地爆天星，天道，嗯，起来。然后今天晚上应该是就没 Amiibo 了吧？嗯，就都人也超级少。对啊，就算挑礼拜三出去啊。嗯、这里就是猎龙啊。碎龙在哪里啊？那个岩暴锤龙家下面。哦好。星。暴锤龙家，暴锤龙们翻倒了。龙家五行龙，对。嗯，错的是。难怪那么多人爱黑狼鸟的酷酷，两个二级冻直接差两个超彗星啊！优质，优质的酷酷，跟腾龙装一样优质。暴锤龙家再往下走，嗯，好，剧情。你这暴锤龙很可怜。为什么？哎，等一下我就知道了。可怜的魔物。QQ。看到了。还没，正要出来。哦，好。那个白战好短哦！我看到暴锤龙了，左手绿绿的，被绿的、啊，左手绿绿的，那他绿的，他绿了啊，他被绿了、啊，这就很绿。你到下巴，他怎么自己引爆？看就知道了吼。哦好，你刚问那么多，直接剧透你就好了啊，暴鳞龙用的啊，有没有？吃了暴鳞龙的蛋。到了哦，他暴云龙是生子啊 ！QQ 被揍了，我的猫换回飞龙的装备了，最喜欢比较喜欢这一套，有一张好看。换个明波龙啊！你们看我那个明波龙好看，怪的。好了，可以进了，回家。没空再玩蒸汽。好，哎、欸，又是猫猫。对啊，龙中大 boss， 然后散弹的。是玩侧甲了。我需要出去重开吗？还是也可以啊？哦，出去重开吗？列文家了。四五是可以进去了，可以啦。对啊，出去重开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重开。好嘞。刚起床，哇！早安。承接任务，参加任务，哇，好不习，突然不习惯，太刀吗？对，欸，我要玩太刀，我要练，突然不习惯太刀，对，
挨雷了，看哪里走掉了。我还是先挖一下爆水龙好了。爆水龙 QQ， 哦，杰克在那边了，哦，这边，右边下去就好了。我一直往下跑。哎，可是这样不是很爽吗？爆水龙的东西可以一直拿。没有啊，你只要看一次主线啊。哦。除非你买很多账号。对啊，只为了爆锤龙，好像很赚哎、欸。哪里？有吗？为一个爆锤龙花了1000多块钱。可恶，不止吧？就加游戏快2000了吧、啊？对，还要加 DLC、欸。DLC 啊！啊，2000块的东西，只为了爆锤龙的东西。你看，你给我1000块，我带你刷爆锤龙吗？我去拿冰冷菇，我觉得会用到冷饮，所以我先去拿冷饮。不会啊，然后突然发现用到冷饮，突然发现我的手有热伤害无效。看，对啊，你在想什么？哦，他下来了。哎、欸，我没有九头，我把冷饮丢掉。石头嘞，往这里，底下。没有，我等下会升。我也会升啊。对，你也会升呢、欸。只是我要直接开场用啊！哎，哇，还要软化？算了算了算了，换掉，我换掉，我换掉。开刀什么鬼？不玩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！帮你们软，帮你们软，开刀软两次吼。对啊，我帮你们软。好炫！所以他捶地板之后，地板烫烫的，就是会爆炸的事了。对，他变红色就会爆炸了。对，他是联军。嗯。走在上面会有爆炸异常，爆破。然后翻滚，欢乐翻滚。哇！我才刚转整身呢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不可以转身，讨厌哎！我刚转转身啦。他叫你换回来啊？还转身啊？而且我这里没有 Uber 可以叫啦。Uber 为什么？因为我跟奇面猪不熟。哈哈哈！啊，奇面猪。我找时间去跟青面组守一下，还不去打个交情啊？要干嘛？哦，我错了，我想回去换装备。注意，我来了，是变白痴了。麻痹，麻痹，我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欢乐翻滚，欢乐星期天。菜刀是什么啦？我想我这么中了我。对啊，菜刀是什么东西呀、啊？菜刀是什么东西啦？怎么记？菜刀是什么东西？辅助武器哦，一直补。好好上层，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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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就屁股不能落啊，啊不，大腿不能落啊，烦啊。脸也软了嘛。右手。哎、欸，好了，你害我踩到了。毛咪做事啊，毛咪在那边。
若你手受。裂纹的那刀是什么？防卫者吗？什么？不是，那个铁刀的那个对中。哦，矿石刀。矿石刀而已啦。哇，因为那枪枪枪，因为这把的白斩蛮优秀的，所以就选了他。不然，不然菜刀是什么？不然菜刀是什么？这把白斩这大任意根本不用抹。菜刀是啥小？他手是又硬了还是没有？没有啊，我软了，我软了，我再软。重点哦！干，转身一根穿呢。你刚是这感受吗？对，相同感受。哇 ，double 拥有，睡一整天啊，那么好。最近业绩颓废的寒假开始哦。月中还没到，我的业绩还没到一半。月中已到一半了，我业绩连一半都还没到。哇，很夸张，不是说很难达成吗？所以有难度。哇，那个爆炸比较滚啊！哎，开刀，滚一下，好好，我滚了。哇，被撸到了。感觉超超，是不是跟暴力龙学的呢？没有，就是他本来就会的招。是暴力龙学他、啊。我知道啊，就是暴力龙学他。对，方正中，大家敲你。这到底谁是始祖？你知道他手为什么变这样吗？他是被太刀削掉的，所以他很恨太刀，你小心一点啊。我去换。他以前有手指的哦。他以前可是有手指头的、哦，只是他现在被哆啦 A 梦而已吧。嗯，身手不见武之。而且很恨我哎，你真的很恨菜刀吗？让你身手不见武之。走。该倒了哦，你站太久了哦。等他倒。哎！哇哇！立刻倒了！我在他头上爆炸、啊，死爽没？每个都要讲一次。枪火狼，快爆了！枪火狼不要吼。头上引爆啊！好爽没？谢谢。好爽没啦！我到了，撞爽没啊！灰爽没啊！干！他把碎龙直接推走了，我豆哥直接空了啦！我砍你哦，魔龙！他碎了，碎了！我来，这个会。我这波他会妖，枪火。骷髅喽！为什么你看得到啊？你掉这么高哦！我刚捡很多主机，你也没有我们高吧？我不知道啊，他是谁是骷髅了？
哦，哎，可以撑我下去。哎，过来，放过我队友，放过我队友，我跟你玩。他这边。他骷髅吗？有人是不是说谎哦？真的哎。你为什么爱说谎？我没有说谎。说谎。我没有。他都抓起来了。他隐约。隐约藏起来了。隐约在哪里？在我这边哦，肉粽，我们早上五点还去喝牛肉汤哦，牛肉汤，然后再跑回去睡觉，太狂了吧！好健康哦，这才是实况族哦啊！天灵啊，天可，华州体术，粉色的音一圈，直学族二，好好、哦，睡眠族二，嘿，是不是叫我好好哦？他要你转棉锤了，亚森，没问题。我觉得棉锤真的好玩。六六六八啊！画画，这么棒！太刀是什么啦？打掉了，打掉了，然后什么东西、啊？打掉重练了，不要用了、啊，刚卖掉啦！哦，跳两次。跳几次空几次哎、欸，然后轮两次，太久没了。你也没很久啊，你才一天没玩哎、欸，不是吗？你不是才昨天打到那一把而已，你还不到半天而已哎、欸。可是很好玩啊。因为我太刀这种东西就是一天没碰过哦，你就会整个。感觉不见了。不不。那你这样出门，你这样全身上下至少要跳个六次才软化、欸，很累。哦，刚。是臭甲无是肉质了啦，臭爽没？我去挖矿，爽啦！臭甲超爽啦！我去做碎龙青龙来玩玩看了。轰龙在几号啊？哦哟，有指引了。你是喜欢耍人？不是吧？没有。那你往上走就上到有了新剧集了。碎龙的素材都差一个是怎么样啦？去锤万岁！他在吃谁？好吃。我靠！这边大海就想尿尿尿下去。是骨髓，好吃哦！你不觉得他牙齿应该断光光吗？